很多女人40岁后，身体各项机能开始衰退，新陈代谢也越来越差，这样就容易出现身体发福的情况。身体过于肥胖会导致各种慢性疾病，不利于身体健康。那过了40岁，女性的体重控制在多少算正常呢？下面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大家在计算自己的体重时，可以用体重的公斤数除以身高米的平方。如果在18.5到24之间，那么说明体重是正常的，并不需要减肥。如果小于18.5，就可能偏瘦了，但如果高于28，就属于肥胖了，要小心引起多种疾病。所以，如果体重在合理范围内，相对来说你还算年轻，也会降低慢性疾病的风险，这样也更容易长寿一些。那对于身体肥胖的人，平时要注意饮食清淡，有规律的作息，还要多运动，比如慢跑、瑜伽等。也可以常喝玫瑰花茶和冬瓜荷叶茶，有延缓衰老、减肥瘦身的功效，对身体健康大有好处。男性喜欢提肛，原来有3个好处，若你也做，身体不会太差。好处1，缓解痔疮。有痔疮和经常便秘的男性可以常做提肛运动，因为痔疮是因为肛门血液回流不畅引起的。那提肛动作可以帮助局部静脉回流通畅，对缓解痔疮有很好的效果。好处2，减少前列腺疾病。前列腺疾病是很多男性都担心的，如果能坚持做提肛动作，可以帮助促进血液回流，对前列腺能起到一定的保护作用，从而减少前列腺疾病的发生几率。好处3，延缓衰老。提肛运动也可以很好的锻炼到腿部。那俗话说人老腿先老，所以男性朋友坚持做这个动作，大腿部位会得到很好的锻炼，也能够起到延缓衰老的作用。那做这个动作的时候要注意不要做的太多，每天做30到50个即可，而且做的时候一定要循序渐进，不能急于求成，不然对身体健康也不利。对中老年人来说，脑梗发病时常常让人措手不及。其实脑梗并不是突然的，身体其实早就发出了信号，只是很多人都忽视了。中老年朋友如果在晨起或者是饭后经常出现手麻或者是其他活动障碍的情况，就要多加注意了，很可能是脑梗的前兆，最好到医院检查一下。如果想要预防脑梗，饭后有2件事劝你少做。饭后马上睡觉。很多老年朋友吃完饭后会出现犯困的情况，这时就会选择在沙发上或者是床上睡一觉。如果饭后马上睡觉，身体代谢速度会变慢，导致流向大脑的血液减少，这样很容易导致脑供血不足，从而诱发脑梗。饭后马上吸烟。因为人在吃完饭后血液流速比较快，如果立即吸烟会让人心跳加速，增加脑梗的风险，而且饭后吸烟的危害要比平时吸10支烟的危害还大。那脑梗并不是毫无征兆的，身体总会给我们一些提示，所以当出现手麻的情况时，大家不要以为是小事，尽早检查，以免对身体造成严重伤害。日常生活中，很多人会出现脑供血不足的情况，经常表现为头晕头痛、失眠多梦、记忆力下降等。那脑供血不足对身体有很大的危害。下面教大家一个简单的小动作，每天做一做，血管通畅，大脑更健康。这个动作非常简单，先自然站直，2脚分开，与肩同宽，双手五指用力张开，手肘弯曲放在胸前。当左手向前伸直的时候握拳，然后回到胸前，手掌张开，再换右手向前伸直握拳，这样反复的做100下。也可以双手一起向前伸直收回。这个运动可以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增加身体的泵血。注意做的时候，五指要用力的张开和握拳。做完放松一下手部。那这个动作对改善和预防脑供血不足都有很好的作用。大家没事的时候就可以做一做，每天做2到3次。如果你学会了，不妨分享给身边的朋友吧。当然上了年纪后会感觉自己脑子不好使了，记性也变差了，还经常头晕头痛。其实这可能是脑供血不足，那该怎么预防和缓解呢？今天木子就教大家一个小动作，很简单，每天坚持做一做，对预防脑供血不足有帮助哦。伸出我们的双手，五指张开弯曲，然后用指腹从我们的前额开始，慢慢的按摩到头顶，
再到脑后，这样反复的按摩，每次按摩5到10分钟。这样按摩头部可以改善大脑血液循环，减少脑部缺血，对改善脑供血不足有很好的效果。而且对脑供血不足引起的头晕啊、失眠啊、记忆力减退都有帮助哦。在生活工作之余，很多人会出现头晕乏力的情况，其实这可能是脑供血不足引起的，大家呀不要忽视了。如果长时间脑供血不足会给身体造成伤害，那今天要教大家的就是改善脑供血不足的方法。大家可以经常给身体进行一下拉伸。首先自然站立，两脚分开一定距离，双手食指交叉向前伸直，然后上半身向前弯曲，双手同时向下伸直拉伸，注意双腿不要弯曲，要绷直，头也往下低，眼睛看向双腿，这样坚持10秒，慢慢起身站立，然后再做，这样反复的做3到5分钟就行。那这样拉伸身体可以促进身体的血液循环，对改善脑供血不足有帮助。同时呢，还能够预防关节和肌肉僵硬，对身体大有裨益。到了一定的年纪后呀，很容易出现脑供血不足的情况，那该怎么改善呢？用食疗的方法就很简单和安全，那不妨尝试下面3种食物吧。1. 含钾元素多的食物。那钾离子有供氧的作用，能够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提高记忆力。所以平时应该多吃一些富含钾元素的食物，比如黑豆、紫菜、芹菜等等。2. 含抗氧化物多的食物。这类食物能够延缓血管老化，有保护血管的作用。而脑供血不足和血管健康有关，所以多吃含抗氧化物多的食物也能够减少脑供血不足的几率，比如蓝莓、番茄、茄子等。3. 富含不饱和脂肪酸的食物。那常吃这类食物能够改善血液循环，降低血液的粘稠度，有保护血管的作用，也能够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的情况。我们身边的这类食物有鱼肉、胡萝卜、冬瓜。说脑供血不足，如果脑供血不足，可能会有头晕耳鸣记性差睡眠不好的情况出现。那该怎么办呢？下面教大家几个方法。多吃芹菜，芹菜含有不溶性纤维和大量的钾元素，对血管有保护作用，而且钾离子还有供氧的作用，经常吃能帮助改善脑供血不足。多吃蓝莓，蓝莓含有丰富的抗氧化物，能帮助清除体内自由基，延缓衰老，还能够帮助保护血管，减少脑供血不足的发生。除了多吃这2物，还可以常做一个动作，这个动作就是耸肩。自然站立，两脚分开，全身放松，然后2个肩膀尽量的往上提，停留片刻，再突然的落下。这样每天做100下。那这个动作可以促进大脑的血液循环，疏通血管，能够帮助缓解因脑供血不足引起的不适哦。现在的人运动的越来越少了，吃的也越来越不健康了。那这样时间长了，我们的血管就不知不觉的堵塞了，堆积了很多的垃圾，这对身体健康可是有很大影响的哦。那今天木子就给大家推荐3种食物，有益血管健康哦。西兰花，西兰花富含胡萝卜素、维生素 K 以及类黄酮等营养成分。那经常吃一些西兰花，能够保护血管的弹性，对血管垃圾的排出有帮助。洋葱，洋葱的营养价值极高，其中含有前列腺素 A， 能帮助舒张血管，降低血液粘稠度。那经常吃点洋葱，有助预防血管堵塞。茄子，茄子是经常吃到的了。那茄子富含维生素 P， 而维生素 P 又是黄酮类化合物的一种，经常吃的话，可以帮助软化血管，增加血管的弹性，也能够帮助疏通血管哦。个人年纪大了眼睛就开始出现干涩疲劳视力下降的问题，那这时就需要多注意保护眼睛了。那下面教大家一个小方法，可以帮助改善视力，呵护眼睛健康。这个方法就是按摩养老穴。养老穴在我们手上，位置也挺好找的。先将一只手掌心朝下，然后在手腕这里有个凸起的骨头，让另一只手的食指按住，然后再将手掌往里一翻，那食指落在的缝里就是了。按压时会有酸胀感，那按摩时用食指垂直按揉就行，每次按3到5分钟，每天按摩3次。按摩这里可以通经络、调气血，对改善老人视力模糊有很好的作用。
得了，就叭叭这些吧。大家还有什么问题可以给我留言，下期见吧，拜拜。